霍去病。霍去病根据《史记·汉书》改编，张若昀饰演少年将军霍去病，毛晓彤饰演女将军秦娥，于朦胧饰演飞将军李广之子李敢，张健执导，一代战神勇冠三军，少年英雄迷之人生。霍去病讲述了少年将军霍去病的传奇人生。霍去病是西汉名将卫青的外甥，大司马霍光的兄长。霍去病17岁随大将军卫青出征，大破匈奴骑兵，一战成名，拜骠骑将军，封冠军侯。锋芒毕露的霍去病在汉武帝的全力支持下，率精锐之师接连深入大漠，创下6天转战5个匈奴王国，斩获匈奴万余人的辉煌战绩，最终彻底击溃匈奴主力，封狼居胥，成就了北疆的世代安宁。世人永记一个年仅17岁少年第一次征战就大破敌军，几年时间战无不胜，攻无不克，成为一代战神，但也为他离奇早逝而扼腕叹息。